昨天钓巨物被老板娘给坑了，评论区说杆子不行，出发买装备去。老板，给我来个钓大鱼的杆子。那你就来这个杆子吧，50斤都没问题。兄弟们，这老板娘张口就是50斤，这次应该不会断了吧？再给我来个漂。票，那就来这个6克的。老板娘说大鱼要用大票，哥们再信她一次。师娘说钓大鱼必须打重窝，我要选哪个呢？哎，这个看着可以，给他多来一点。钓鱼人都用玉米，鱼肯定吃腻了。今天哥们给他换个口味，拉丝粉再来2片，反正也不会。小药选得就你俩了，长得这么突出，效果肯定好。再来8斤。哎，老板，那个大瓶的拉丝粉怎么没有了？厂家断货要后天才能来。厂家真不给力，这都能断货。算了，现组来一个。不行，再拿一个，别等一下不够用了。兄弟们结账，今天这装备，哥们要是还钓不到大鱼，估计你们都不信。有人说钓大鱼首选芦苇荡。哎，兄弟们，这鱼在干嘛？怎么一直在撞树？不管它，赶紧勤练装备，开始打窝。颗粒1包，搞里头。哎，这是啥玩意儿？肯定有用，给它搞里头。师娘常常与我说，钓鱼不打窝，钓的也不多。要想鱼上岸，必须粮食化。她肯定不会忽悠我。一盆饵料，搞里头。哎呦我去，这天热的，盆都想洗澡了。哥们儿刚刚打完窝，鱼全来了。赶紧开饵，今天窝料没加拉丝粉，肯定坚持不了多久。哥们儿一定要在窝料吃完之前把鱼全钓上来。这是师娘的压箱底，兄弟们，你们学会了千万不要外传哦。小飞，钓到鱼没？还没呢。问你个事情啊，那个鱼店的那个美女你咋认识的？她呀，是我在爱聊上认识的，没想到上线就可多美女找了。这个是我用同生眼匹配认识的，我俩同年同月同日生。网上的能信吗？本来我也担心网上的不靠谱，但我看这年龄、长相、收入都能看得到，就是真心找对象也就放心了。这个美女也喜欢钓鱼，没事我也跟她取取经，她人也特别热情。听着不错呀。那是，单身的兄弟们可以试试，链接跟大伙放左下角了。你小子，你跑呗，你接着跑呗。他转身就走了，像下定了某种决心，再也没有看我一眼。